酷港星沈殿霞的女儿郑欣宜，拥有超强的歌唱实力，在演艺圈内累积了不少的人气。近日，她在个人社群平台上传了一系列照片，当中竟然出现了她与发型师的亲密合照，引发了网友们热烈讨论。据悉，两人此前曾多次传出绯闻，感情状况备受瞩目。只见照片中的她与发型师互动亲密，她还将男方背起来，笑得非常开心。引来不少网友推测两人是否借此公开恋情，纷纷留言大赞这组照片的氛围简直甜到满出来。然而，有部分网友认为两人的关系似乎已经超出朋友的范围，担心这样的照片会影响他的个人形象，建议他尽快处理好与发型师的关系。虽然他未出面证实绯闻，但外界都十分关心他们未来的发展。